四五的月亮升上了天空哟。哇，天上出现了一个龙头，龙儿凤啊，中间有一珠啊，那一珠是月亮哦，月亮啊，月亮出来了。龙眼啊，这里是靠海边的地方，靠海的地方。哇喂喂，有个黑晶啊，黑眼冰睛城的海边，有个黑眼睛啊我。冰城的海边哦，船都走了。这另一个角落，另一个方向。月亮又长起来了，长了一半哦。沙滩上有一只猫猫，猫猫，嘿嘿，哇！沙滩上的猫咪呀、沙滩上的猫咪，猫咪，哎，可爱的猫咪，远远有船哦，那辆船很远很远啊。啊，人家说是从，这个是云顶的船呢。猫咪就在这里。喵。This is somewhere near Pantai Pasir Penang. The other side is something like a restaurant.